都听得到。准备新的第什么？这是第几个模块呢？第五个吗？第五个模块吧，就信息收集。好，那信息收集的话，我们主要的内容呢，就是介绍声音关一下，那个介绍我们的情报的收集方法，对吧？各种情报的收集方法，比如说我们要做域名啊，对吧？子域名查询，还有获取IP 的信息啊，然后查端口、查服务、查操作系统等等。还有我们的 Google Hacking，对吧？还有撒旦啊，或者其他的，通过各种方式啊去获取我们要的情报信息。那在这之前呢，我们今天的话呢，主要是介绍一下第一部分呢，我们先介绍一下一些安全方面的online 安全方面的术语。我记得在这个之前我们在讲第一。刚开始讲的时候，应该提到过一些，对吧？安全术语啊。然后，我们今天的话呢，做一个详细的介绍啊，做一个详细介绍哦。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会介绍一下，就是下节课呢，我们会介绍一下这个情报，就是也就是我们的信息，关于它的一些知识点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内容啊。这节课的目标呢是，首先是第一个 part 呢会介绍一下我们的漏洞利用术语啊，一些关于漏洞利用。那第二 part 呢是拿到这个就是说有出现漏洞的话，就是这个什么我们的各种服务器软件对吧？比如说操作系统等等出现漏洞，那我们就什么可以写。可以什么？利用这些漏洞去对这个系统或者说对这个服务做攻击，然后我们可以攻击拿到这个什么系统，拿下这个系统之后，我们可以植入一些什么恶意的程序或者恶意的代码啊。所以第二部分呢，我们是就是介绍一下相对什么高级的一些恶意程序或者什么恶意软件，这里会涉及到什么蠕虫，还有什么？勒索病毒，对吧？这些都是一些恶意的程序吧，还有一些间谍软件。第三趴呢，我们会介绍一下一些基础设施，也就是我们在实施什么这个攻击行为的过程中，我们需要用到哪一些设备，对吧？比如说这里面有什么什么肉鸡，对不对？有什么 C2 啊？有什么一些网关于网络设施，比如说什么叫 DMZ 区域啊？什么叫DMZ 就是非军事化区域吧？DMZ 还有什么是什么僵尸网络对吧？等等啊，这些基础设施术语。那第四趴呢是介绍一下我们的攻击方法啊，比如说各种不同的攻击方式。有怎么把这个武器，对吧？把我们自己写的这种 weapon 啊，武器或者军火啊，我们也可以叫军火，对吧？这写的这些ESP 嘛，将这些什么与我们刚才的设施关联起来，对吧？这里面涉及到各种攻击方式，比如说什么水坑攻击，什么钓鱼攻击，对吧？钓鱼攻击的话呢，又细分为什么？什么金钓，对吧？普通的钓鱼攻击，还有什么？金钓，还有什么？鱼叉式攻击吧，鱼叉 等等啊，还有 APT 啊，叫高级持续性，对吧？这种渗透。最后呢，我们再介绍一下我们的安全行业里面的一些比较主流的一些标准啊。这里面有我们的 PTS，就是渗透测试的执行标准，还有
还有一个我们现在啊，就是最近非常火的一个主流的一个深度测试的一个框架嘛，叫 ATT，叫 ATT and CK，ATT 可以简称 ATT 框架。好，这是我们今天的目标啊，来，就是这节课的重点内容。先来看一下，我们的漏洞利用技术的术语解读啊，因为所有的什么，我们现在的网络啊，空间站就是我们现在什么做网络安全，其实就是搞网络，就为了什么网络空间站服务的，对不对？那所有的网络空间站呢，如果它都是基于漏洞的，如果这个软件或这个系统没有漏洞的话，那就什么，这个战争就没办法继续下去，对不对？好，那你不可能整个软件设计的完美无瑕，对吧？好，那我看一下，首先呢，什么是这个怎么读？就是什么？vulnerability 对吧？vulnerability 即漏洞啊，就是我们可以简称为 VULN 啊，其实可以经常在一些文章里面看到 VULN，那你就知道这是漏洞的意思。它指的是，我们的计算机软件、硬件、系统、应用、协议等各方面的缺陷，就是有问题，对不对？不完善啊，导致我们可以利用什么？利用一些手段去攻击这些什么软件、硬件、系统等等，所以使得其他的什么，使得其保密性、完整性、可用性、访问控制等方面呢面临威胁。那如果我们对这些漏洞啊，基于分做一个分类的话，我们可以什么？基于技术进行分类，有什么命令执行？我们权限绕过，对吧？缓冲区溢出，注入漏洞，对不对？比如说 SQL 注入啊，对吧？属于注入漏洞。然后解析啊，弱口令啊，弱口令什么爆破嘛，对吧？然后信息泄露等啊漏洞。同时呢，我们按照基于时间来进行分类的话，指的是什么叫基于时间？就这个漏洞它出现了什么时间，或者说，这个漏洞公开的时间，对不对？比如说，我们经常听到什么零日漏洞，零日漏洞什么叫零漏洞？不是说它出现到公布零天，对不对？就是说，它是掌握在一个人或者一个组织手里面，并且没有什么公开，我们叫做什么？这种没有公开的漏洞，是不是最危险的？对呗？因为只有你或者你整个你这个组织知道，其他人不知道，那你是不是可以为所欲为，利用这个漏洞？你没有公开，对不对？好，这种叫零日漏洞。当然，我们也有什么 one day，对吧？一日漏洞，或者什么 n day，n day 的话呢，就是公开什么，已经公开了不久，对吧？公开不久。下一个呢，我们看一下 CVE。好，CVE 的话呢，就是我们对这些什么叫 Common Vulnerability Exposures 啊，这个叫通用漏洞和暴露，是麦特公司啊，是 CVE 是由麦特公司这个 Mitre，这麦特公司有我们后面要讲的那一个那个什么，那个深度测试，就是宏观对抗的一个框架，叫 ATT，那也是麦德公司的一个项目啊。然后它 CVE 呢是全球漏洞的叫百科全书，即它收录了什么？基本上它收录了我们的已经暴露出来的所有的漏洞，然后并且什么建立什么这些漏洞的一个标准，对不对？直接把这个漏洞归档，然后给它什么？同时给它命名，通过 CNA 这个机构去给这个漏洞呢去分配编号，然后通过 CVSS 呢去做这种漏洞的什么等级评估。然后我们看到这个，看这里啊，看这张图右边有一个叫 CVE，就是它的漏洞编号都是以 CVE 开头，
然后后面是杠2020，代表什么？2020年的什么爆发的漏洞吧。然后后面呢有一个编号，对不对？比如说这个2020-1472呢，实际上是20年爆发出来的一个针对微软系统的预控的一个漏洞啊，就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预控呢，就是可以攻击什么微软的预控系统。那我们国内的话有没有这种类似于这种漏洞的库呢？我们叫这个其实就叫漏洞库嘛，有没有呢？有也有吧，啊，国内的呢，这里啊，国内的话有CNVD 啊，叫国家信息安全漏洞共享平台，这个是国家级别的，还有一个是 CNNVD 啊，这是国家信息安全漏洞库啊，这个就是国家级别的漏洞库，对吧？然后它的什么，你可以看到它的漏洞编号呢，是不是也是参照 CVE 的？也是以CNNVD 杠多少杠多少，对吧？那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去看。好，这是我们的漏洞啊，CVE，这个要搞清楚啊，什么是 CVE？然后它是一个漏洞库，啊，它是。Meta 公司的创立的一个项目吧，就是将全球的这些漏洞呢收集起来，然后它是，你可以理解为它是我们现在行业的一个标准吧，但是这个标准呢是我们国家也得自己去建立这种标准，对不对？我们不希望受制于其他人、其他国家嘛，因为它毕竟是美国公司的嘛。接下来看一下什么 POC，POC 叫 Proof of Concept，叫什么概念验证啊？就是这个漏洞爆发出来，对不对？那我们怎么去验证这个漏？你这个系统有没有这个漏洞呢？我们一般是不是会写一段代码，对不对？去验证。那这一段代码。它对你的什么？这个系统会不会造成破坏呢？我们是直接写一段攻击性的代码，还是只是写一段代码去验证你这个系统有没有这个漏洞，对不对？是不是两个不同的概念？啊，如果我们写的是一段攻击性的代码，那这个代码呢就叫做EXP 吧，exploit 对吧？EXP 我们叫 EXP 的代码叫漏洞利用的代码，就是它带有攻击性的。那我们的 POC 呢是什么？只是做一个验证，对不对？就是它只概念验证，泛指呢对某一些想法或者一些较短而不就是某一些想法的一个较短或者不完整的实现。比如说我要做攻击，对不对？那我只是什么，先探测一下你这个有没有这个漏洞，对不对？现在假如说爆发，我们这前段时间有一个什么叫 Apache 的 Log4j 嘛，那如果有这个漏洞的话。我们是吧？可以测一下，对吧？写一段代码去，写一段 POC 代码呢，去测一下有没有你这个服务，对吧？有没有这个漏洞，而不是直接去攻击。那你直接去攻击的话呢，它的什么周期写的周期是你写这段代码的周期会比较长，但是我们只验证的话呢，可能比较简单，啊，这个叫 POC 啊。在网络安全领域呢，通常是指一段代码。也就是说，一段漏洞验证程序，或者说攻击案例，就是它只是验证这个漏洞是否存在，它不能对漏洞呢造成实质性的利用，啊，这种叫 POC。那既然有 POC，POC 呢是不能对它做实质性的利用啊，那我们的 EXP（exploit） 啊，这个就是叫漏洞利用程序，对不对？漏洞利用代码就是它是代表一段有漏洞价值的攻击代码，或者说一个漏洞利用的过程啊。
目的呢是获取未经授权的访问或执行意外操作等等。常见的利用漏洞手段呢，包括SQL输入啊、混同句溢出啊、远程代码执行啊等等。所以这是我们搞清楚啊 ，POK 和 exploit XP， 我们可以简称为 XP， 它们的区别。然后我们看这张图，这张图里面，左边上面的 Metasploit， 这个知道是什么吗？好，在 KED 里面是不是有这个东西？它是一个渗透全球什么最知名的一个渗透测试工具或者渗透测试框架啊，它里面可以什么？我们可以用它这个框架来做各种渗透测试，对吧？就是完成这个什么漏洞利用的过程，直接用这个什么框架来完成，里面包含各种各样的组件，对不对？然后 exploit database 就 XRP 的数据库是什么？全球最知名的 XRP 数据库，它里面呢包括很多漏洞的什么一些 XRP 的代码或者利用过程啊，这个你们可以自己去看，对吧？它的官网呢在，不要用百度去搜，用 Google 去直接搜exploit database 就可以了，应该搜到第一个就是，给你们看的。应该是这个 exploit-db.com、这里面很多啊，类型、平台，对吧？作者是谁啊？这些 XRP 你都可以自己去找，对吧？这里可以搜索，可以过滤等等。那这个我们就这个你们课后自己去看一下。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什么是 payload。 payload 呢我们可以叫做什么攻击载荷，对吧？载荷那我们看一下，先看一下上面这张图。上面这张图假如说我们 有一个人，我们想要去什么入侵这个人的房间，对不对？入侵这个人房间， 那 POC 呢 POC 就是干嘛？比如说我们要进去他的什么房，进去他的什么家里面，是不是要看一下他的什么门啊、窗啊，是不是可以打开，对不对？又是没有关，或者有一些漏洞，有一些后门，或者说有一些空间我们可以钻进去，对不对？就是我们去验证一下，但是我们没有进入什么这个没有对他什么这个房间做一些什么破坏性的动作吧，对不对？这是 POK。那 exploit 呢就是我们就是比如配个假钥匙，对吧？配个钥匙，或者说用锤把窗敲开啊，做一些什么攻击性的什么行为。那 payload 呢就是指什么攻击载荷，就是通常是指呢 exploit 呢我们用 XRP 拿下这个目标之后啊，然后攻击者呢在目标机上面执行定制的代码或者程序，包括但不限于比如说系统命令啊、绘画建立啊、shellcode 啊，对吧？等等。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执行我们的什么攻击的动作，比如说我们把重要的数据给它取出来，那这个就是什么 payload 攻击载荷，就跟我们什么我们要进入这个房间，我们不是进入这个房间就走了，而是什么比如说我要去拿取一些重要的数据，我说我要偷一点东西出来，对不对？重要的数据，或者说我在这个房间里面安一个监控，对吧？方便我们以后什么随时进来，对吧？或者说我们可以观察这个用户的数据嘛，对不对？好，这个叫 payload， 叫攻击载荷。那在实际的攻击过程中，我们这个 payload 呢，我们的过程呢是什么？就是 XRP 的代码呢和我们的 payload 呢应该是什么放在一起去执行的，不是分开的，对吧？好，这个注意一下。下一个什么概念叫 shellcode， 我们刚才在这个 payload 里面看到这个 shellcode， 对不对？看一下，那 shellcode 是什么意思呢？
shell 我们讲过吧，讲 Linux 的时候讲过什么是 shell， 对不对？那 shell 是什么东西啊？通俗的讲是 shell 就是一个敲 mini 的一个环境啊。那想一想，如果你没有拿到这个 shell， 你怎么去执行命令，对不对？所以我们去攻击的话呢，最重要的目的就是什么？去拿到这个 shell， 拿它的 shell， 对不对？然后我们可以执行我们的命令，这样拿到 shell 之后，我们就可以为所欲为，对吧？所以但这个 shell 可以是命令行下面的，也可以是什么图形化的，对不对？比如说你可以拿一个图形化的 shell， 也可以是命令行的 shell。通常我们 XRP 漏洞利用之后呢，首先要做的事情呢就是 get shell， 对吧？拿 shell， 然后进行什么下一步的动作，进一步的动作。然后 shell code 是什么？用来获取控制权或者什么操作界面的攻击载荷代码，你叫 shell code。然后这个代码呢，通常是二进制机器码，就二进制格式的，就也就是可以直接什么直接运行的啊。那么 shell code 呢，也是 payload 的一种类型。那接下来看一下什么？我们的正反 shell， 正反 shell。那是我们看这上面这张图啊，上面这张图左边啊，就是左边这张图的上半部分，攻击者。然后左边攻击者，右边是目标。我们如果什么通过正向 shell 的方式，也就是什么我们攻击者呢去连到目标的一个 shell 吧，比如说我们安全的连接是不是通过 SSH， 就我直接 SSH 过去了，对不对？而且但是 SSH 的话呢，这种不会被拦截吧，是不会被拦截，或者说可能会被拦截，因为它就是说这台服务器可能只允许它内部的设备来访问，外网的设备呢，我所有的什么服务都拒绝，我只开什么，比如说我外服务的话，我只开443，对不对？我只开 HTTPS 端口，我80端口都不开啊。当然我们也可以开80端口，对吧？80端口只是虽然我们网站不是 HB 协议的，但我们可以对 HB 的请求做一个 URL 重定向嘛，可以让它跳转到这个 HTTPS 上面去，所以你可以开80端口没有关系啊。那这种是叫正向 shell， 就是攻击者能直接什么去访问目标的 shell， 直接去拿这个目标的 shell。 但是这种方式在我们现在这个什么网络环境的话，在我们当前这个网络环境的话是很难的。为什么？因为有 firewall， 对吧？你说哪个公司没有防火墙？没有，对不对？没有公司不配防火墙的，不配什么入侵检测、入侵防御，对不对？或者说什么 WAF 啊，这种 Web 的应用网关，对吧？所以啊，这种正向 shell 的话，它的攻击者的攻击呢容易被什么防火墙拦截，所以它的什么这种正向 shell 呢是比较用到的比较少，或者说很难用，对不对？或者说很难拿到这个 shell。 然后我们看一下什么反向 shell， 叫 reverse shell。反向 shell 的话呢，它是什么？通过，就是我们的 shell 的话，看一下这下面这句话，就是 shell 的话呢，需要绑定到指定的 IP 和端口上面。这个动作呢叫band shell， 绑定 shell， 由攻击方主动连接到受害者，我们叫做正向的嘛 shell， 由受害者主动连接到攻击方，则为什么反向 shell。那想一想，正向 shell 是说我们攻击方连到受害者，对不对？那我们去连接到受害者的这个 shell 是访问他的某一个什么某一个地址的某一个端口嘛？因为他是将这个 shell 呢需要将地址和端口绑定的。比如说 我去访问他，就是这个shell 的话呢是绑定到什么？比如说正向 shell 的话，有这个 shell 在目标主机这边是绑定到什么？比如说422的端口，那我们去访问422的端口是不是会被防火墙拦截掉？那如果是反向 shell 的话呢，不同，反向 shell 的话呢是什么？等于说是我们攻击方这边
它绑定了什么自己的地址的某一个端口 OAuth 端口，然后我们植入一段什么恶意的代码，让受害者让目标来什么反向连接我们的什么这个地址的这个端口，那这个会被拦截吗？不会，对不对？这个连接是不会被拦截的，我们也叫反弹效嘛，你可以叫反弹效。因为你想想，你去访问外网，你的连接是不会被什么，你的什么 Windows 的防火墙是不会被它拦截的吧？你访问任何网站都能访问，但是别人能够访问你吗？你说默认的话 ，Windows 它拼都不给人拼，对不对？拼都拼不通。就是你从外面拼过来都拼不通，对吧？所以我们就防火墙能阻止的是外面进来的流量，它一般不对什么里面出去的流量做一个检查，做一个处理啊，这个注意一下。然后以上呢就是我们关于什么对我们的叫漏洞的什么一些术语做一个解读啊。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什么，我们拿下这个目标之后，我们可以给这个目标呢植入一些什么恶意的代码啊，对吧？或者说程序，恶意的程序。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对恶意的程序里面的术语做一下解读。首先第一个呢，我们介绍的是叫malware 什么 malware 这个是应该读作什么？看一下正确的读音啊，可能之前我们百度一下，叫 malware 它呢，这 malware 呢是一个统称吧，就是指的是恶意的代码。然后我们的 malware 呢，算了，翻译不了，直接来吧，不出什么问题啊。malware 的话呢，指的是恶意的程序或者软件，然后它里面呢包含什么各种各样的恶意的软件啊，因为恶意软件有很多种分类嘛，比如说有什么病毒 ，virus， 对吧？有什么蠕虫啊 ，worm， 这个，还有什么木马，叫 trojan， 特洛伊嘛，特洛伊木马。还有什么勒索病毒，对不对？勒索软件，还有什么间谍软件啊，等等等等。然后他们的什么这种恶意软件的功能呢，就是用于什么对目标系统呢进行入侵、控制、窃取、破坏等等各种行动。又可以了。好，我们看一下第一个，第一个是 virus， 对吧？叫什么？就叫病毒啊，病毒。病毒的话呢，通常是依附于其他文件或者程序之上，然后一般呢不进行自我复制和传播。就当我们受害者呢运行其他程序时，病毒启动，运行这个程序的时候，就是说病毒启动，然后对目标呢造成系统破坏，例如修改或者删除文件。你说你的系统假如说中一些对系统的文件做删除的一些病毒的话，你运行那系统的一些关键性的文件被删掉了，对吧？那你启动重启的话，会发现什么？系统启动不进去了，对不对？那就可能中病毒了。不知道你们之前有没有遇到过这种，对吧？比如说在98年有一个叫 CRH 病毒，这个病毒应该是台湾
台湾的一个小伙子，台湾省的一个小伙子传进来了。它能够破坏啊 BIOS 啊和硬盘，使电脑呢完全瘫痪，就被公认为什么？就史上最危险啊破坏力最强的病毒之一，叫 CH。然后再来看一下什么是蠕虫病毒，对不对 ？Worm。蠕虫病毒呢，顾名思义，就跟虫子一样，可以什么蠕动，就想象起来的话有点恶心，对不对？啊，就是它和病毒的区别是什么？病毒的话呢，只是感染自己吧，但是蠕虫的话，它可以什么感染其他的什么设备呗？啊，它可以什么感染，可以进行什么自我复制和传播。所以蠕虫病毒呢可以造成什么比较大规模的这种破坏啊，比如说占用 CPU 资源呢，比如说 你的这个程序它会什么自我复制的话呢，是不是你的 CPU 资源会被耗光，导致你的什么其他的，比如说你要提供的什么 Web 服务各种服务是不是无法什么接受响应啊，无法处理请求啊，比如说修改删除文件一样的啊。例如2006年我们非常有名的一个熊猫烧香病毒，2006年什么时候？你们在上什么什么？在上小学对吧？那个时候你们还没接触到熊猫烧香吗？有啊，有吗？你们那个时候已经接触到电脑了吗？有电脑的，上整天熊猫。啊，就是它这种病毒的什么特点是什么？啊，你桌面上面的所有的什么图标都是变成了这种熊猫烧香的这个图标啊，然后也用不了，对吧？无法执行，你的这些文件、软件都无法执行不了。但是对我们的影响还是比较小啊。但是如果像我们这种企业、政企部门呐、啊，那种金融机构，你如果中这种病毒的话，对吧？就比较危险，因为它的数据是比较值钱的。下一个啊 ，Trojan Horse 啊，叫特洛伊木马吧，啊，即特洛伊木马，木马程序，木马程序呢是潜伏于什么合法软件中运行的，当然也可以什么独立运行，它不复制、传播且什么高度隐蔽。那木马运行时呢，能够创建后门或者隧道，然后攻击者呢可以通过这个后门来实施对目标系统的做远程控制、做监听、破坏等等行为。比如说远控木马，对吧？就属于木马中的一种。那比较有名的这种特洛伊木马呢，比如说灰鸽子，对吧？还有冰河啊等等啊。你说国外的话呢，就是什么 Ghost。啊 ，ZX Shell 对吧？这些，就是比如说你在你小学那个时候对吧？你想进应该什么？经常听到什么灰鸽子冰河嘛？就是那个时候，如果你去玩这种黑客技术的话，对吧？就是小学、初中想要去什么玩这些，是不是就是下载这些软件去搞啊？对啊，嗯。好，这个是特洛伊木马，下一个是勒索病毒。勒索病毒呢，就是我们之前讲过对吧 ？WannaCry 嘛，也就是永恒之蓝那个漏洞利用程序，利用这个什么 NSA 的永恒之蓝漏洞利用程序呢，就是做出来的一个什么 WannaCry 啊。啊，勒索软件、勒索病毒呢，能够独立其他的嘛文件，然后自身什么运行。能基于什么网络进行自我复制和传播，啊，通过对目标系统的数据，对吧，做加密，啊，做劫持，实现对受害者的钱财的勒索。在所有恶意程序的类别中呢，勒索病毒是面向个人和机构最野蛮、最直接，也就甚至什么是最有效的敛财方式。为什么？因为它对数据的加密不是简简单单什么这种对称加密，对吧？它是用非对称加密，而且它的强度比较
高，破解起来难度非常大，基本上是无解的，知道吗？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得什么，乖乖的掏这个比特币，对吧？掏比特币去付款，或者说什么发300美金去找他拿什么，拿这个解密的私钥吧，拿这个密钥。我们的 WannaCry 啊，2017年的 WannaCry 对吧？就是我们典型的勒索病毒。所以我们这些什么病毒里面呢，最危害最严重的还是什么？哪些啊？蠕虫吧，蠕虫和什么勒索病毒，对吧？这两种也是最难防的。下一个啊 ，spyware 间谍软件，或者说我们有另外一个叫法呢，就叫流氓软件，或者说恶意软件，指未经用户什么允许可的情况下面收集用户个人的信息的这种恶意程序，即通过什么收集网站的浏览记录、键盘记录啊、什么账号密码等隐私信息。再以网页劫持、网址导航、什么弹框广告的方式进行什么变现盈利，比如说他可以收集什么你访问的哪些网站，对不对？然后给你推这个广告，让你去点，对吧？那比如说98年的这种3721上网助手或者雅虎助手，那知道他是谁做的吗？是360的。360的什么创始人周鸿祎吧，周鸿祎，这两个工具好像都是他做的，就是他的第一桶金嘛。现在的360我不知道啊，算不算这种流氓软件，对吧？不过收敛了很多，对吧？还好。下一个叫Rookies 呢，可以看成升级型的木马病毒，泛指呢能够获取到 root 权限的恶意程序。那这种程序啊，它能够什么？它是以管理员的权限运行，它可以去修改，因为以管理员权限运行的话，意味着我可以去修改我们系统的所有的资源，对吧？然后它可以绕过杀毒软件啊，那它包括什么？什么系统内核的 rookie。硬件固件的 Rookie， 内存 Rookie， 还有什么应用程序 Rookie 等等不同的类型。相比于木马来说，木马的话呢，我们是不是可以根据它的特征是不是进行查杀呀？一些杀毒软件是不是专门做这些活，对吧？那 Rookie 的话通常具有什么更高的权限，更加隐蔽，更难查杀，更大危害这种特点。比如说你们去网上去下载一些什么小马什么，这个是用来做系统激活的吧，对吧？比如说 KMS 这种，对吧？去一些来路不明的网站，对吧？不是这种专业的什么那种软件下载网站啊，就可能会什么中这种病毒啊。当然我们这种不明的软件下载站点的话能提供的什么，这因为这是用户自己上传，或者说官方直接摆烂，对不对？就直接什么上传一些带有恶意的什么程序的代码给用户去下载。所以我们下载软件的时候呢，不要去一些什么下载站什么什么什么叉叉下载站去下载，而是什么尽量找一些官方的渠道。所以我现在下载软件，我是推荐你们下载软件的时候都直接去官网下，但是你们去官网的时候不要找错了，因为百度它的竞价排名策略，对不对？导致你可能前面看到的一些网站都不是官方的，都可能下面有一个你看不见的字，就是广告两个字，对不对？或者推广这两个字。所以这个你们要看清啊，不，我相信你们可以看得清，但是你们家人啊，对吧？这种在访问一些什么银行站点的时候，可能就会
中招，对吧？我经常会出现这种，对吧？出现这种访问一个假的银行，然后输入账号密码，这个钱的账号的信息泄露，对吧？钱被转账了，转出去。对，那现在的银行的这个策略还是比较好，就没那么容易啊。这是关于我们的叫恶意程序的一个术语解读啊。接下来看一下我们的基础设施术语解读。基础设施呢，就是我们如何去什么，表示我们如何去搭建属于自己的这种战斗部，对吧？战斗部、战术部，就我们实现我们实施这种攻防行为的一个设备，对不对？或者说一种，结构吧。架构，我们来看一下。首先，第一个，我们了解一下 C2、C2。C2 呢，表示两个以 C 开头的，一台服务器吧，啊，一个叫 Command， 一个叫什么 ？Control， 对吧 ？Control， 简称 C2， 就是 Command and Control Server， 叫命令和什么？命令与控制服务器。它的作用呢是用来什么？用于向我们的远程控制目标主机呢去发送什么命令啊？用于远程控制我们这个目标主机，并且向它什么发送命令、发送指令，包括但不限于什么系统控制、文件操作、软件操作、什么键盘记录、屏幕截屏等等各种不同的指令。叫 command。 那比如说我们上面这张图左边呢就是我们的 attacker， 对吧？就是 attacker 攻击者，然后呢中间呢就是我们的 C2 服务器，然后右边呢就是我们的这种目标嘛，目标主机，对吧？目标服务器。那我们 黑客呢是通过什么C2 服务器去下发指令，下发这些什么恶意的指令，对不对？这是 C2。 那想一想，在这个 C2 啊，注意这个 C2 在我们后面的红蓝对抗或者说我们在我们攻防里面呢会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我们都是用 C2 啊，每一个都是用 C2， 而不是傻傻的自己在本地，对不对？去发送指令，对吧？你这是嫌，对吧？命短吧，嫌命长，对吧？应该说。好，那下一个什么叫肉鸡？肉鸡呢也称为什么傀儡鸡或者僵尸鸡，英文呢叫 bot 啊 ，bot 或者什么 zombie 啊 ，zombie， 指受到恶意软件感染被黑客控制的电脑或其他设备。啊，那黑客呢可以通过命令控制器。远程的什么操控肉鸡去执行任务，包括它不限于展开什么，比如说我们肉鸡一多，我们就可以去做什么 DOS 攻击，或者说什么 DDoS 攻击，对不对 ？DDoS， 然后发送什么垃圾邮件，执行渗透任务。那如果这个肉鸡一多，如果我们的肉鸡的数量一多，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组成一个什么叫僵尸网络，叫 zombie， 叫bullet， 对吧？叫僵尸网络。僵尸网络呢是指黑客控制成千上万的肉鸡，那通过命令控制服务器，就是我们的 C2， 将其组建为什么大规模分布式的网络，实现更大规模的这种 DDoS 攻击。那 DDoS 攻击的话，它的作用是什么？消耗你的主要的什么目标就是消耗你的资源，比如说带宽、网络带宽，对不对？就是说系统的性能，消耗你的系统性能，导致你这个服务无法正常嘛访问。下一个，什么是代理？
在我们的网络安全领域呢 ，proxy 啊代理，通常用于什么端口转发、网络穿透、身份隐藏等等功能。然后我们的代理的什么？我们之前讲过代理吧，讲过两个概念，代理的两个概念对吧？一个叫什么正向代理，一个叫什么反向代理。正向代理呢，是我们攻击者去访问什么受害机对不对？一个目标主机。反向代理呢是什么？受害机到攻击机，攻击机，这个是反向的。那比如说我们用户想要去上网的话，访问 Internet 的话，可以通过什么代理？这种代理呢叫什么代理啊？是正向代理对不对？因为它是在我们去访问互联网这种方向中间的一个什么代理服务器，这种叫正向代理。那反向代理是外面的用户去访问我们内部的某一个服务，就是处在我们用户这边对不对？处在用户侧的，然后我们通过什么？他通过这个代理服务器来访问我们。比如说我们的 Nginx 对吧，其实就是一个反向代理服务器，可以作为一个，它是一个非常主流的或高性能的反向代理服务器。那这种正向代理的话，我们会用它来做一些SOC5 的代理。就是代理的话呢，常见的代理协议呢有很多啊，有很多，比如说 SOC4、SOC5、HTTP、HTTPS、TCP、SSH、DNS。就说你用户想要去访问，比如说你要想要去通过 HTTP 协议访问某一个网站，你可以什么直接访问，也可以什么走代理。但是有些情况下面，我们是不是直接访问访问不了，对不对？什么情况下我们直接访问访问不了？中间是不是有道墙的情况下面，有那个 GFW 对不对？叫防火墙嘛，就国家的防火墙对吧？你访问不了，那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得搭个梯子给它出去？那这个梯子是不是就是我们的代理服务器？因为我们明天要讲 Google Hacking 啊，所以这个梯子啊，你们还是得买一个，不是免费提供，你自己买了，大概最低它是20块钱，我等一下给你们私下给你们那个链接嘛，你们偷偷的去买，对吧？你们也可以什么，几个人用一个嘛，就你们1、2、3、4、5这帮，就是你整个班用一个，对吧？就是每人出几块钱，对不对？能买一个，大家一起用，因为这个。Google 的话我们建议大家还是能够上的，不能上的话很多资源都看不到特别我们后面很多的网站对吧，都是要用到 Google 的，就是说然后我们的这种，其实我们这种翻墙代理翻墙的这种 VPN 呢，这种服务啊，就你买 VPN 服务就是用的主要主流的什么这种 SOC5 对吧， SOC5 代理，那它可以代理很多协议啊，然后我们这些什么后面这些是单独对某一个协议做代理啊。SOC5 呢，它可以代理很多协议，那也可以做认证，对吧？做认证，比如说你买一个 VPN， 它就给你分一个用户名密码嘛，对不对？然后你可以通过 SOC 代理去做认证，你这认证通过之后呢，再去承载其他协议，对不对？常见的代理工具包括但不限于什么？LCX NC 啊，瑞士军刀啊还有什么proxy 啊，在 Kali 里面有一个 proxy chains 或者 go proxy 啊，或者 SSOX 或者我现在用的那个叫 clash x 对吧，这些都是我们的代理工具。然后也有什么，也有一些插件啊，有一些浏览器的插件，比如说 Google 的一些插件，可以直接帮我们做代理啊。那同时呢，我们介绍一下什么，站在网络这个层面，我们介绍一下一些关于内网、外网和 DMZ 的这个简单的网络分类吧。
我们看右边这张图啊，右边这张图，右边这张图的话，我们从中间分开啊，中间分开，上面是什么 ？External 对吧？就是外网，下面是内网吧。然后我们对内网又会什么？再去细分为什么？两个区域，两个区域，一个是内网区域，对吧？就是一个是 internal network。segment 内网段和 DMZ 网络段 DMZ 区域。内网的话呢，就是指企业内网或者局域网，然后外网的话呢是指我们的互联网 Internet， 然后 DMZ 的话呢指的是我们的隔离区，或者什么叫 DMZ 的全称叫非军事化区域，对不对？非军事化内网的话呢，用于什么？内部的办公，业务的什么？业务服务器的部署啊，包括但不限于什么文件存储啊、OA 服务器、邮件啊、预控，对吧？各种各样的服务器都部署在内网。然后 DMZ 呢，可以理解为什么？对外的服务器区域，例如我们的什么网站，我们公司的网站，对不对？我们公司的论坛，我们公司的博客，对吧？或者说我们的公司的什么各种平台，它要外网的用户需要访问的话，我们都是什么？就需要访问的服务呢？我们都是放在 DMZ 区域。但是你想一想，如果我们把 DMZ 区域的服务器和内网的服务器合并在一起，会有什么问题呢？假设你的 DMZ 区域这些服务有漏洞的话呢，是假设被漏洞利用，被什么黑客攻击，他拿到你的数据之后，是不是可以渗透到你的内网里面去，对不对？然后通过你这台服务器为跳板去渗透到你其他的服务器里面去，对不对？就非常危险嘛。那我们去构建这种 DMZ 区域的目的是什么？隔离我们这些重要的服务器资源嘛，对不对？所以就算你的 DMZ 区域的这个服务器被攻击，我们也不会影响到内部的这些服务器，对不对？好，叫 DMZ 区域。所以为了保证安全性呢，我们都是在两个区域之间呢用防火墙做一个隔离。比如这里图上面是一个 Cisco 的 ASA， 对吧？思科的防火墙。但我们现在国内很多什么厂商，安全厂商也有自己的防火墙设备，对吧？我们可以用国内的这个防火墙。好，继续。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攻击方法的数据解读，就是我们的攻击方式啊，就是我们对目标发起攻击的攻击方式。首先我们要看到的是什么？是 ABD 攻击，叫高级什么？持续性威胁叫 advanced persistent， 什么叫 threat， 对吧？叫高级持续性威胁。通常呢是指出于政治或者商业动机，针对特定的目标进行什么手段高超、低调、隐蔽，然后时间持久、精心策划的攻击。APT 攻击呢，可以看成发生在网络空间领域的什么谍战，对不对？就是间谍战。然后其组织者呢，通常具备什么国家、政府或者什么网络犯罪集团的背景，有一流的资金实力和军火库的支撑，例如什么海莲花、方程式组织，对吧？这种APT 的什么组织。比如海莲花应该是什么？泰国，越南还是泰国的一个 APT 组织？越南吧，我记得是越南的一个 APT 组织。方程式的话是美国的吧？美国的一个 APT 组织。然后这种 APT 组织呢，注意它是什么？它和我们普通的这种黑客攻击呢不同啊，它是什么？持续性的，他做一次攻击的话要精心策划，对不对？那可能要什么策划几年或者什么
十几年甚至更久，对不对？然后他的目对什么，就是他针对的目标不是我们这种普通人，对不对？可能是国家层面，或者说是一些什么国家的重要的什么组织。你们有了解过的有哪些吗？比如说我们之前在讲的时候，是有一个什么事件，在讲安全事件的时候，对，美国有一个对什么，对哪个国家的一个核电站的一个攻击吗？有对伊朗的核电站的攻击，那个叫正网病毒吗？那个叫正网病毒，可以去了解一下。就他封，就相当于封锁了这个国家的核电站的技术了。就在他针对的这种是什么？这种工业的设备，不是我们普通的电脑了。他专门针对什么核电站的这些设施开发了一段代码。啊，那种，是从内部渗透进去的，不是直接攻击的，就是他花很多时间去，比如说去从人入手做社工，对，就是做社工，或者说一些安全意识不够强的人嘛，就是说他也不懂这些安全意识嘛，对吧？所以，下一个 zero day 零日攻击，零日攻击呢，指攻击者利用什么？零日漏洞，我们这刚才讲过零日漏洞，对不对？然后发起的这种核武器级别的攻击啊，为什么称它为核武器级呢？因为这种零日漏洞的话，它是什么？这种漏洞细节是未被公开的吧？对不对？所以厂商或者说系统的什么服务的提供商没有什么发布这个补丁啊，理论上是不是无法防御啊？无法防御，所以这种杀伤力什么非常巨大，零日漏洞啊。那既然有零日漏洞攻击，那就会什么有基于 E day 或者 N day 的攻击啊。E day 通常是厂商发布补丁时刚公开的漏洞，那 N day 的话呢是以什么以公开且补丁公开比较久的这种漏洞。比如说我们想要去通过什么，现在想要通过这种什么 Apache Log 4j， 那是属于 E day 还是 N day 啊？ N day 了吧，N day 了。那除非目标存在什么超过的价值呢，否则零 day 不会被轻易使用。为什么？一旦你使用很容易什么暴露自己，对不对？暴露自己也容易泄露这个什么零 day 变成一 day 或者 n day 了，就没有什么威胁性了，对吧？好，相比之下呢 ，n day 结合水坑攻击或者鱼叉攻击性价比呢会较高，而且，零日这种漏洞的话是可以交易的，而且价格不菲，对吧？我们国外呢有一个零日漏洞的交易网站叫0day.today。可以上，我是可以上的，零 day 点 today 啊，选中文啊，你可以看一下，然后我们点进去啊，这个声明我们就看自己看，点进去。然后我们接受什么？我们接受什么货币，对吧？什么货币交易，对不对？比特币。这个是以太坊吧？以太坊的货币嘛，还有这个Litecoin 对吧 ？Litecoin， 这个我们比特币应该都听过，对吧？那现在比特币的价格是多少？降下来了吗？是，但是
你看一下啊，这些就是我们的各种漏洞嘛，然后它的价格，金币多少个比特币，比如这里是 0.163 个比特币，对不对？等等啊，作者 0day today team 官方嘛啊，当然里面其实还有一些什么 free 的啊，就是免费的这种领域漏洞，我们可以都可以去看，对不对？这些都是不要钱的，叫 log4j 2.2.2.1.4.1。这是我们的零日攻击啊，下一个我们的钓鱼攻击，叫什么 ？phishing 对吧 ？phishing， 钓鱼攻击呢，即入侵者采用什么社会工程学的方法，伪装成可以信任的什么人或者机构，通过高仿网站、什么欺诈邮件啊、虚假短信等各种方式，引诱受害者上钩。那受害者呢可以什么，就是可以下载啊、浏览啊或者安装执行这个攻击者发过来的这些什么软件，或者访问他的恶意的站点，最终实现对目标的入侵和控制。那根据我们不同的实施方式呢，可以细分为什么鱼叉攻击、鱼叉、金钓、水坑攻击等方式。好，我们看一下，比如说我们这张图我记得是不是讲过这是一种钓鱼攻击啊，对不对？我们之前第一节课的时候啊，就讲也是讲这个网络术语的时候，或者说网络事件的时候讲过，对吧？这是一种钓鱼攻击嘛，就是给你这个什么医院的工作人员发一封邮件，对吧？让你去填这个信息，但是这个邮件是有带木马的吧？所以你当我们的医务工作者能下载什么，他没有什么安全，没有这种网络安全意识的话，他直接去，他以为这是真的话，对吧？那把这个文件下载下来，然后真的去填，那就中招了吧？这种就是什么，就钓鱼攻击。这种是什么？而且这种钓鱼攻击它的特点是什么？它不是针对特定的某一个目标吧？而是什么？广撒网，对不对？就愿者上钓。然后它和鱼叉式攻击，鱼叉攻击，我们看一下鱼叉攻击。鱼叉攻击呢是钓鱼的一种细分啊，钓鱼中的攻击的一种，通常呢是采用定制化的电子邮件等方式，针对个人、组织、政府等进行什么定向的攻击，是当前 APT 或者红队投毒并且获取入口的主要方式。鱼叉攻击，然后你，左边这张图里面呢描述了我们鱼叉攻击和钓鱼攻击的什么特点。鱼叉钓鱼攻击呢是放一个鱼饵等鱼上钩，对不对？那鱼叉攻击呢是针对某一条大鱼啊，这是一条大鱼吧，又肥又大的鱼，然后我们通过叉子直接什么叉这个鱼，所以这是定向的，一个是不定向的。那还有一种呢是什么？金钓。金钓呢，我们的目标更大，对不对？目标不是一条小鱼了，而是一条金鱼。它是鱼叉式攻击的进阶版本，它针对的不是什么一个小人物，而是一个大人物，或者说大的组织或大的机构的一个什么重要的人物，对不对？啊，所以它针对的是核心成员或组织啊，例如我们的 CEO、CTO 对吧？等等，进行鱼叉式攻击。相比于普通的鱼叉式攻击呢，金钓攻击需要更长的时间去准备，对吧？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社工的方式，去用美人计的方式，对不对？去钓他，对不对？钓这个 CEO 对吧？
这是金调。那下面下一种是什么？水坑攻击。什么叫水坑？看这张图，水坑攻击，看一下这张图上面是不是有一个狮子，有一头狮子在什么等待猎物吧，因为他知道这个猎物会什么去河边喝水，这个猎物呢可以是羊啊，对吧，长颈鹿啊，牛啊等等。所以水坑攻击的话呢，是指攻击者分析这个目标人员或者组织他的什么行为，对不对，然后根据什么提前在网站，或者说比如说这个人经常访问哪一个网站，比如说经常访问 B 站，那我就什么先入侵 B 站的后台，对不对，然后放一段恶意的程序，然后等他访问的时候，对吧，等他访问的时候让他触发这个恶意的程序来控制对方。所以简单来讲呢，水坑攻击呢就是在他的什么必经之路上面呢设置一个水坑或者什么陷阱，等待受害者入坑啊，这种叫水坑攻击啊。下一种呢是社会工程学攻击。好，社会工程学攻击的话，这种就是通过什么与人做交流，对不对，就是攻击的它不是什么程序或者系统，对吧，而是攻击的是什么人了，是就是攻击他的什么心理啊，对吧，或者生理啊，心理吧，就攻击他的心理，既要什么做出某一些动作或者透露某一些敏感的信息。网络世界的什么社工呢，通常是各式各样的钓鱼攻击，然后真实社会的什么真实世界的社工呢，则需要什么演技。例如假如说我们后面我们会开红蓝对抗嘛，对吧，我们在红蓝对抗里面南方就是防御方是不是可以什么派人去什么伪装成红方的一个人员渗透进去，对不对，然后去什么把携带病毒的 U 盘呢去植入到目标的系统里面去啊，实施进一步的攻击。这种都属于什么钓鱼攻击，社工。啊DDoS 呢叫分布式啊 distribution， 对吧 ？distributed， 拒绝什么服务攻击，分布式拒绝服务攻击。然后它只通过大规模互联网流量淹没目标服务器，或者说什么其周边的基础设施，以破坏目标服务器服务或者网络正常流量的恶意行为。就简单来说就是什么，你这台服务器，假如说你正常什么可能就1000人访问，最大支持1000的并发，那现在我给你一万的并发过来，就是10000个用户同时访问过来，你台服务器是不是就崩了呀，对不对，那这种就是 DDoS 嘛的攻击。 DDoS 攻击一般什么我们算流量，就是我们对这个服务器打了多少 G， 对吧，就打了多少 G 流量，对不对。那 DDoS 呢主要分为两类啊，一类是消耗什么这个服务器的带宽，因为你服务器是买带宽是有限的嘛，你们买了几兆的带宽，对不对，那你的带宽占满之后，是不是运营商就不给你分带宽了呀，就不给你啊，就是啊，例如我们的什么之前我们是做过什么 UDP 泛红， UDP 洪水泛红，那我们做的是这种 DOS， 对吧，就 DDoS 和 DOS 的区别是 DDoS 的话是一台服务器攻击一台，就是一台攻击机攻击一台什么受害机，对吧，那 DDoS 的话呢是分布式的多台攻击机攻击某一台，这种攻击手段呢是很难防御的。为什么，比如说你是 DOS 攻击的话很好防，为什么，我直接把你的 IP 给禁掉，直接把你拉黑，所以你这些攻击是就防不过来了，你流量是都断了。但 DDoS 的话不行啊， DDoS 因为你不知道哪一台是真的
访问还是假的访问，对不对？那还有一类呢是什么？消耗资源消耗型的攻击，比如说这种 CC 攻击，就是占用我们大量的这种并发请求嘛，并发。下一个中间人攻击，这个我们讲过吧，我们也做过这个中间人攻击吗？还记得是哪个实验来着？DNS 劫持是属于一种中间人攻击。中间人攻击呢叫 Man in the Middle， 简称 MITM。 那顾名思义呢，就是在攻击者，就是说即攻击者呢置于两台设备之间发起的劫持攻击，可以基于80.11.AIP DNS HTTP SSL 等协议实现会话控制、账号窃取、流量操控等等这种行为。比如说我们之前用的是不是这个 EtherCAP 来做这个中间攻击的就是一个中间攻击的一个比较常用的一个工具接下来我们介绍对数据库的什么一个操作吧。比如我们攻击拿到了这个什么系统之后呢，我们会什么拿，就是会访问它的数据库，对不对？会拿这一般会什么，这个重要的数据一般是放在数据库里面的，对不对？那我们会什么对数据库做什么，做什么操作？做什么攻击？脱库，什么撞库，还有什么洗库？脱库、撞库、洗库。那脱库可以理解为什么？脱掉你的裤子，对不对？也称为脱库。指攻击者呢利用漏洞，比如说这种 SQL 注入，就专门对什么我们的数据库，对吧？做攻击的入侵网站的数据库，将它脱出的过程。数据库呢一般会包含我们用户的重要的信息，比如说是一台游戏服务器的话，是不是有游戏的装备信息，对吧？角色的信息。如果是一个银行的数据库的话，对吧？用户的什么金融信息，对吧？账号信息用户的什么那种银行的什么账号信息存款信息如果是这种论坛的话，那就包含这个用户的什么账号密码这个用户的帖子，对不对？等等信息。比如说我们之前CSDN 是不是发生过一起严重的这种数据库泄露事件，很多人的账号被密码被泄露就是他被脱库了吧。这个叫脱库。那撞库是什么呢？撞库是什么？那我们脱库之后，我们是不是拿到了这个用户的账号密码这些信息那拿到这个账号密码信息，首先它可以攻击，就是说它可以什么登录到你当前所攻击的这个什么论坛或者什么服务，对不对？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这个用户，我们是可以什么把这个用户名密码拿到什么其他的网站去尝试的去登录，是不是也可以？比如说你们自己想一想，你自己的用户名密码是不是可以在多个网站可以同时登录？账号密码是都是一样的，是不是的？对不对？方便简单，对吧？不用记，对不对？所以撞库的话呢，就是我们把这些收集到的这些数据库制成相应的字典表，就是里面包含账号密码，然后尝试着批量的登录到其他的网站，比如说你登录到 B 站，对吧？比如说你在某个论坛的账号，我登录到 B 站也能登录或者登录到什么博客，对吧？或者登录到QQ QQ 我登不了，那有些人就是用 QQ 邮箱，对吧？做很多网站的账号嘛所以撞出我们可以登录的这种账号，然后再获取什么这个网站里面的这些有用的数据嘛，有价值的数据。那洗库呢，就是对这些有价值的数据去什么洗出它的什么账号的价值嘛。比如说我撞完库之后，它可能怎么登录到你的 B 站，对不对？你 B 站里面可能有很多的什么硬币嘛，你这个硬币但是取不出来，对不对？
但这种账号是没什么价值。比如说是一个游戏账号的话，比如说是一个 DNF 的游戏账号，那它里面的东西是不是可以卖钱的，对吧？或者说是一个游戏的装备，对吧？那一个装备如果是一个梦幻的，是梦幻西游的，可能价值几十万几百万都是很正常的，对吧？所以当然我们游戏一些游戏公司肯定不会什么直接让你去交易嘛，他肯定会做一些什么二次什么认证，对吧？或者交易密码啊这些东西啊，就算你登录了，你也不能嘛直接去操作。如果是这种金融账号的话，比如银行的什么账号密码，对吧？我们可以登录，然后呢去做财产转移，转出你的账号。如果是游戏账号的话呢，可以倒卖道具或者虚拟货币。最后就是一个总结啊。最后总结就是我们刚才介绍的就是关于什么漏洞利用啊、恶意程序、基础设施攻击方法等等各种术语。然后漏洞利用呢是我们的战争的源头，对吧？有漏洞才会有攻击。恶意程序呢是我们攻击者什么他的武器、他的军火、他的装备。然后这种基础设施呢是我们攻击者或者什么目标的一个基地吧，对不对？攻击者的基地，或者我们的指挥部啊。然后攻击方法呢，是我们的作战方法，我们采用什么方法去攻击啊？就是介绍一下这些术语，还有几个行业标准嘛，简单的过一遍啊，不多。第一个呢是我们的 Web 的安全行业的标准，叫 O 什么 OWASP 啊 ，OWASP。OWASP 啊，它是一个开源的非盈利性的一个全球性的安全组织，致力于应用软件的安全研究。那主要是什么应用啊 ？Web 的应用，对不对 ？Web 应用，他们的使命，我们的使命是使应用软件更加安全，使企业和组织能够对应用安全风险做出更清晰的决策。那目前OWASP 呢？全球拥有250个分部以及7万名会员，共同推动安全标准、安全测试工具、安全指导手册及等啊应用安全技术的发展。然后它的官网呢，你自己看一下，叫 owasp.org.org， 当中文呢是.cn， 如果没有中文的话，直接写 org 就可以了，直接访问。然后它里面呢有一个叫 owasp top 10，那每年的话基本上都有一个。就是中文的吧 ，OWASP 中国，然后里面 OWASP 项目，里面有现在有什么2021的 Top 10，就是针对什么这种 Web 应用的什么这种漏洞吧，这种攻击嘛，然后它挑出的10种。攻击啊，第一、第二、第三，对吧？比如说我们看到第三 A03 是什么？注入攻击，对不对？注入攻击，比如说我们的 Circle 注入啊，对吧？就是属于注入攻击的一种。然后还有很多其他的，你可以是身份识别错误或者安全日志监控故障，还有什么请求伪造，对吧 ？SSRF 攻击啊，等等。现在这个版本啊，2021的版本不是很详细啊，就是说，比如说有172010317的版本呢会比较详细一点，它有一个 PDF， 就是你打开之后它是看到一个完整的 PDF 的，它会有一个详细的介绍，对吧？这个文档你可以自己去看一下，这个官方的中文文档。然后17年的这种 Top 10。就是针对 Web 的这种攻击的 Top 10，排名第一的就是呢注入攻击，对吧？第二、第三、第四 XSS 跨站脚本攻击。这是我们的 Web 安全行业的标准，这个你们自己我的那个课外资料里面，扩展资料里面，我有把那个二零二幺二零二
2016 2017的话2013的好像丢上去了对吧，那2021的还没有出一个完整的文档出来，还没有一个 PDF， 那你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个 WAP。 然后后面很多的我们的靶机啊，就是会有一个 OWASP 的靶机，里面呢可以做各种各样的这种攻击啊，里面的各种各样的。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渗透测试标准，叫 PDS。PDS 渗透测试标准的话呢，指的它是指导我们呢如何去做渗透测试，对吧？去做，就是比如说我们是以后的方向呢是渗透测试工程师，对吧？那我们的什么任务就是做什么，就是接这种渗透测试的项目吧。比如说某网站有某个公司需要什么？对它的这种服务做一个渗透测试，那我们前期我们按照这些阶段对吧，总共分了几个阶段呢？七个阶段啊，按照这个阶段，按照这个渗透测试的标准里面的七个阶段来什么一步一步的操作。那比如说第一个阶段是什么？前期交互阶段，它用来确定什么测试的范围啊，比如说你要针对的是我哪一个网站对吧，或者说针对哪个网站的什么功能做测试对不对啊，这范围目标限制条件，比如说你不要做一些其他的测试，或者说以及我们的服务的合同的细节，我们需要前期呢就是跟人打交道对不对，得把这些什么先协商好。第二个阶段呢是情报搜集阶段，也就是我们信息收集阶段啊。那这种渗透测试员呢会获取什么，通过很多的工具去获取什么网络拓扑目标的网络拓扑信息、配置信息，对吧？安全防御措施等等，有没有防火墙啊，对吧？防火墙开了什么服务？然后你这个目标主机看了什么端口？它的网络结构是怎样的，对吧？然后它的配置是怎样的？等等，我们做什么情报收集？情报收集，下一个阶段呢是做威胁建模，就是针对我们收集到的信息。对吧，来做一个什么威胁建模，来与什么与做攻击规划。那我们针对什么，比如说我们针对某一个端口对不对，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就是做一下什么威胁建模，看一下这个端口能够有哪些漏洞可以利用对吧，然后怎么去攻击，你采用的是钓鱼攻击呢，如果什么很难攻击的话，我们可以采用这种钓鱼对吧，或者说其他的攻击方式。那漏洞啊，第四个阶段呢是漏洞分析阶段，综合分析汇总的什么情报信息，从漏扫的结果、服务查点信息找出什么可以实施攻击的点，就我们找到哪个点是可以实施攻击的啊。第四个阶段是渗透攻击阶段，就利用我们找出来的系统漏洞去入侵系统，获取什么访问权。访问控制权限，攻击就渗透攻击完之后呢，就是后渗透攻击阶段。就后渗透攻击阶段呢，可以根据组织业务的经营模式、保护资产形式、等自主设计攻击目标，然后寻找客户组织最具价值且和什么尝试安全保护的信息和资产，最终实施能够什么能够造成重要业务影响的攻击，就是后渗透。那最后就是什么生成我们整个过程的什么渗透测试报告吧，就是报告阶段，凝聚所有阶段获取的关键情报信息，探测发掘出的系统安全漏洞，成功的渗透测试攻击过程，同时呢站在防御者的角度分析什么安全体系中最薄弱的环节和修补与升级的技术方案，就是我们做渗透测试的一个指导吧，就是一个指导标准叫 PDS。 那我们现在什么现在还有另外一个框架对吧，就是我们这个攻击的什么框架呢，还有另外一个叫 ATTACK， 也是麦特公司的一个框架嘛。这个框架虽然出现的时间不长对吧，但现在已经慢慢的
形成了一个主流的这种攻击框架，叫 attack。 这个我们下节课会讲。那还有一个是关于什么，我们信息的安全的等级保护 2.0， 等保，我们简称等保 2.0、啊、这个等保 2.0 的话呢，是我们、国家最近几年，对不对，开始什么重视，慢慢的重视我们这种企业的安全，对不对，我信息的安全。所以是国内目前政府啊、国企啊、运营商或者云计算等，它的什么信息，就是依据的这种信息安全技术标准。所以我们很多就是说做等保的，就是按照什么这些标准来针对你这个什么系统或者服务，或者对网络做一个什么，做一个评级，对吧，测评，来使你公司的这些什么服务或者系统满足这个等保2.0的什么这种要求，国家的这种要求。然后它里面呢包括很多的标准，比如说什么计算机等级保护划分准则，对吧，然后信息安全保护等级指南、实施指南、基本要求，对吧，设计技术要求、测评要求等等啊，里面包括很多的标准啊，等保的。好，第一节课我们就讲这些吧。重点呢是介绍了一下术语吧，我们这术语要对我们安全行业的术语有一个简单的了解，然后一些标准啊，安全行业的各种标准。好，休息一下。